台湾的，干妈就离我们远一点吧。哦，为什么？哦，为什么？因为我们是中国人。台独再见，台独再见啊！想要的是做到啊？是中国人吗？好，大家好，我是八九，又到了一个礼拜一次的韩国街头采访小粉红或者是中国人的这个影片。那这次本来要采访2035坐动车去台湾的这首歌曲给他们听，看他们有什么感想。哎，没想到啊，出现了意外的冲突。那我们现在就马上来看一下啊。不好意思，可以耽误一下你们时间，想请问你们现在管时间？不能，没有，不可以。我们是是不是给杯酒？啊，给杯酒，给杯酒什么意思？给送不送酒？啊，给杯酒，送不送酒？给酒就喝呗。不是我们是一个台湾的节目，是台湾来采做采访的、啊，不好意思。台湾的，干妈就离我们远一点吧。哦，为什么？哦，为什么？因为我们是中国人。我们就是想要采访一些关于就台湾的。我想。台独再见。我们是台独再见啊！想要就是做。我们刚刚在路上，原本想要找一群中国人来跟他聊聊，说我们最近这个2035到去台湾的这个影片，他们的反应是怎么样？结果呢，我们才走过去，什么都还没说，就说我们是台湾的，他们立刻就说你是不是台独啊？你是台独啊？就说你是不是中国人？一见面就立刻就逼问别人，这样真的是非常的不理智。对，他只听到台湾人就立刻就这样子，然后那群中国人就往那边走过去了。这里有个玩 bar， 结果这个 bar 看起来不是很友善。我们往他们刚去的地方进去看一下好了，我们就这样去探险好了。我听到那群中国人声音了，你跟在我后面，你然后我偷偷的好不好？现在听到那中国人声音，我们现在往下走，跟着记者。来往下，那个 Tokyo， 혹시중국사람이신가요？哦，是是是，因为我刚刚看到你从这边出来，然后你是不是在那边工作还是消费？服务生，服务生。哦，你是这边的服务生吗？那我们方便不方便就是耽误你一些时间了？我们去附近采访。就是我们刚刚在路上遇到一些事情。我是台湾人，然后可不可以跟你访问一下刚刚里面有一些中国人的状况？就他们在路上好像也闹事这样。请问你刚刚这个，你们的这群中国人，你很常看到他这附近出没吗？他们就经常来嘛，就一般干完工地的活，就直接晚上来吃点好的，喝酒、唱歌、马杀鸡什么的。你中文说好，你也是中国人啊？我妈妈是朝鲜族嘛，然后20年前我们家里就来这块，毕竟这边挣得多嘛，比中国一个月2000-3000那样的，这边一个月10000-20000。啊，这样啊？那群中国人在你们这边酒吧喝酒，就是他们有就是闹过什么事？因为他们看起来不是很友善，就是像摔酒瓶子呀，然后威胁恐吓那种，喝酒就耍酒疯。可是就是在中国挣的钱比较少，对了，一定要来这边挣钱，即便说遇到这些闹事的中国人。是啊，那在中国要是能挣到8000-9000，谁还要出国来呀？啊，所以那一群中国人也是来这边讨生活。那他们讨生活怎么还会这样在这边闹事，然后这样咄咄逼人？就硬气嘛，觉得祖国强大啊什么的，就他们也会跟你说祖国强大，所以他们也会跟你说你们也是中国人，就很霸气啊。那我们毕竟服务行业嘛，得忍啊，不能跟他们硬刚啊。你有看到我们刚刚外面的状况，就是说他一看听到我们是台湾人，就逼我们说逼我们说是不是中国人，就是这样。他们是第一次吗？刚才听见了，然后你们台湾人硬气点嘛，就直接就跟他硬刚就行了。怕啥呀？这大理，谢谢你，谢谢你。是哪来的？听你口音有点厚。哦，我们是台湾人，就他刚刚不是逼问我们说你是不是中国人，你是不是中国人，所以他才逼问我们。别太委屈了。那没想到我们在路上只是接近随机接近了一组中国人，想要跟他们进行一个友善的采访。那大家也可以看到我们态度其实一开始是非常非常礼貌，我们没有任何要冒犯他们的意思。没想到他们好像听到我们口音，然后后来又说我们是来自台湾，那他们立刻就对了，他们说台湾人是不是中国人，台湾人是不是中国人。我们想要展开一段采访的话，这么来自文明社会，当然是必须先把争端放下来，才能先进行理性交流，我们才能得出一个答案，而不是说像小粉红一样心里就是觉得说所有台湾人都是中国人，那不管怎样只要他不说他是中国人我们就不能交流，那这样子就失去了理性交流的本来的意义。身为文明人，我们今天做了这样尝试之后发现的结论是，不管你在文明遇到野蛮人或遇到流氓都是没办法沟通的。